没关系，钱热的少。对，前半分钟就是等人进一进啊，明白了。已经一千了，已经等一千了，你都看到了。哎呀，今天终于凑齐了，对，而且感谢程宇那个跑来帮我们当客串主持人，辛苦辛苦啊，辛苦啊，谢谢。好，那哈喽，大家欢迎大家来到咱们《唐朝诡事录之西行暗中观察局》的直播间啊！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也是剧中独孤侠术的扮演者韩成宇。那很多人就会问啊，说，哎，为什么我们今天的直播主题要叫做《暗中观察局》？是因为我们的主创和主演中哈，平时我们都是暗中潜水，在观察大家的评论啊，也会看到大家的讨论，所以说呢，今天也会和观众朋友们一起分享一下我们平时都观察到了什么啊。细心的啊，这个鬼友们经常都在发现啊，所以说今天直播间重磅的来宾，让我们介绍一下啊，来，他们是在爱奇艺持续热播的《大唐探案》惊喜剧《唐朝诡事录之西行》的导演，哎，编剧，还有我们的西行小队师徒五人组，这也是我们西行小队杀青以后首次从剧啊，第一次这么齐全啊，让我们欢迎我们的导演百山，编剧魏风华老师，我们的演员杨旭文、杨志刚，大家好，赵思文。陈创老师，大家好，雪宁老师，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跟大家一起分享《唐朝诡事录之西行》台前幕后的这些精彩故事啊。那七位也可以先跟今天我们这个屏幕机前的这个网友们打个招呼，好不好？好嘞，那就先从导演开始，好不好？微博的粉丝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唐朝诡事录西行》的导演百山。大家好，我是《唐诡西行》的编剧魏风华。大家好，我是《唐朝诡事录之西行》里的鲁雷锋杨旭文。好，欢迎旭文。我看着你说错了，你说错了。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苏明的扮演者杨志刚。欢迎杨哥。我也看着你说错了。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裴喜君的扮演者赵思文。欢迎思文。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飞机师的扮演者陈创。欢迎。微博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楚樱桃的扮演者孙雪宁。好，欢迎雪宁。你都藏我后边，我只能甩给你甩开。好，那因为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叫做暗中观察啊，那这个环节呢就是一个回应局啊，就是拉近跟这个网友之间的距离。那我就想问一下大家，就是最近大家就是偷偷潜水冲浪的时候，有没有在网上观察到什么，就是网友对于《唐诡西行》有意思的评论，有没有？来，谁想到？可是抢答是吧？这个，来，我来，抢答，抢答。我看到就是降魔变那个单元的那、这个。那个方丈一直在。是吧？是吧？还有一个是那个，好像是点睛那个也比较。那个大哥，你说的意思越往后其实越难。我马上说。我看到一个梗，说这个《唐诡西行》让你们超越第一部，没让你们就地封神，就是仵作之死播完以后，是吧？这个。那是因为后面的单元更精彩，他没有接着往下追啊。包括刚刚那个魏老师说到那个方丈，我没想到是石宝平老师，就我们拍了好几个戏了，我真没认出他来，我就完全没有认出他来啊。然后那不知道导演就是有没有看到，就是微博不是之前有一个话题特别火，叫做《唐朝诡事录》把文物带火了。我看到过这个，然后呢？据说好像一些地方的文旅已经开始和咱们《唐朝诡事录西行》有一些互动了，你知道吧？互动了啊！其实这个，咱们唐诡在拍之前呢，就是找了一些历史文献啊。这个历史文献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拍的是大唐的，大唐给我们留下的是一个非常历史上是一个非常辉煌的、非常特殊的一个历史时期。我们在做这个剧的时候，其实真正的把这些历史文献找到之后。
然后呢想还原一个原汁原味原味的那种大唐风貌，所以在里边你像斗宝大会上有那个金碗、然后那个平托镜啊，还有那个多面液，叫煤石多面液，对，这些其实都是我们经过仔细的考察之后才呈现一比一的呈现出来的。这些历史文物其实存放在哪儿？是在陕西历史博物馆。我其实特别想去趟西安，你知道吗？就想看一下，你知道吗？这是我拍的剧，你知道吗？这个一定会实现，是吧？我希望他们到时候一起，观众朋友一起去那打卡，是吧？其实白人哥，我突然想，就是我们拍一个戏，如果观众喜欢这个故事，喜欢角色，这只是一个层面的事情。如果我们通过剧能够带火一方的文旅，这可能就意义更大，对对，能够帮助文旅做得更好。是的，是的，都是咱们中华这么多年哈，我们今年历史的瑰宝。对，有机会我也想去看看我当年留下来的印啊，现在没经是多面印啊。包括你可以看啊，很多网友刚刚你看啊，那个圈已经拿上来了。很多网友就在说这一季的凶手那比上一季是难猜多了，对吧？上一季说那个演员只要打来第一个他就是凶手，那除了我这个单元啊，确实如此。但是这一季啊，爱奇艺站内有一个老铁榜，叫做什么牢笼的牢啊，这个爱铁哎老铁榜，哎可以看一下啊。主持人这个网友们认为谁是凶手就把他这个投进牢里去啊，说这么多人都进牢了，说咱们现在三个案件冤枉了800多个人。不是之前有个那个什么什么营101吗？咱们这个叫做什么？叫做监狱101。监狱101，里边全是这个。还有很多就是刚才说那位老师啊，说一直惦记着第一季的那个方丈，说第三季有没有机会让他演个凶手？这个根据剧情像，但问题是如果他演的话，那不就是凶手吗？那这不猜了，太好猜了，对不对？一切都猜不出来了，那怎么能显示我们的编剧智商高呀？是啊，就是啊，我们要跟观众做朋友，我们要尊重观众的这个智商，对不对？我们不做这种事情。我想问一下魏老师，就是网友看到有一条评论特别逗，就是说可以采用一种那个排除法，就是卢凌风怀疑谁，那首先就完了。这次下次那个，下次就让。一开始他就让卢凌风说这个有嫌疑，然后苏明不同意，说这好像挺无辜的，这是都像这个牢里的人，但是最后就是卢凌风说对，一个是这个，一个是那个网友看的肯定还没有特别的仔细，还是要静下心的去看，好好的去琢磨啊。对，那所以说呢，也希望后面的案子啊，广大的网友记得去我们的这个老铁榜投票啊，啊，看看究竟能不能猜中凶手。毕竟啊，大家都是清汤大老爷啊，来，你清汤，你是不是要给牢里的人都道个歉？都因为没事儿，怀疑，你都给道个歉吧。这榜上的人，反正我基本上都怀疑过，是吧？基本上都被排除了，然后啊，都是无辜的啊。声音大一点啊，就是啊，这个现场那个陆岩老师说的，那个声音可能听不太清楚啊。我们靠近一点说，靠近一点是吧？那还有很多网友就发现了，其实第二季跟第一季有很多联动，叫做 callback 的彩蛋啊，就是比如说卢凌风背锅庄，然后锅庄背卢凌风，这是第二季的一个联动，包括第一季那个青红的尸体在佛像中被发现，第二季独孤阳藏尸你有啊，这全部都是一些联动，我觉得那个魏老师编剧老师能不能分享一下啊，就是在写第二季的时候是不是有意为之的。卢凌风和郭庄那个坦率的说啊，那个今天是这个真情女坦白局，坦率的说是没有刻意为之，是完全从这个情境和人物出发的，但最后那个结果却是一个首尾的一个呼应，这个我觉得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高级的。但是刚才您提的那个就是青红和那个独孤阳那个是一个有一个小小的设计，简直就是唤起就是第一季当中的就是黄梅山的那个单元，就把这个记忆唤起。你看这又让我摊上了，感谢魏老师，感谢啊，独孤真讲有理了啊。然后有很多人说之前读那个五座之死的这个案件里，很多观众都被独孤阳的那封放妻书遭到了。我们也都一样。哎，那接下来这个环节，我相信就是屏幕前的网友们很想看到的了啊。那刚哥在这里就说了，既然大家都对放弃书有共鸣，那刚哥能不能现场来一段还原一下剧里的情节？此时此刻，你可以化身独孤阳，是不是？背不下来啊？
哎，没关系，我提前打出来了，我提前打有准备，你这苏先生被算计了啊，苏先生抢，好吧？不是，刚刚你这老说你这个念词慢，念词慢，对不对？念词慢是一方面，但是我们慢的时候，我们有情感在里面。对，那别搂是吧？来这边吧，好吧？那个安静啊，安静，安静，安静。我现在是独孤阳。独孤苍苍，而娘子青青。若以此托荡，尽困娘子，独孤不为。今放春条，欢喜歌声，福愿娘子觅得良家，对镜展眉，与女生儿六亲皆欢。独孤无憾，未留后嫔。雍州石阳县独孤阳锦鲤。好，不要停，不要停，这就后半段，就一对对对，一秒入情啊，一秒入境啊，就是仿佛又把我们带回到了五座之子的那个篇章啊。应该屏幕前的应该都能听清楚，对不对？都能听清楚啊，这一段一定要截回来，以后回头以后发给刚哥哈。我觉得大家以后也可以在网上发，也可以学这一段。念出来艾特我们，我们看看谁。对，这是弄个评比，对谁念的最有真情实感。对，让那个比一比，茂雷哥先首当其冲。茂雷哥，回头发给你啊，然后你也录一版发出来啊，我们可以创一个话题，然后就是大家每个人来一段，我也来一段，我也来一段啊，好，好，那就是这个问题，就想请教一下咱们的导演和编剧老师啊，就是其中剧里有很多小人物，非常能打动人啊，非常能打动人。而且很多网友也都在讨论说，《唐朝诡事录之西行》真正做到了把配角光环还给了配角。就是想问一下导演和编剧老师，对于小人物有如此细腻的刻画，是不是有一些特殊的情感在呢？就为什么会把配角刻画的如此栩栩生动？首先呢，我是这样觉得，就是说咱们这个剧呢是属于一个单元剧。这种单元剧呢，怎么说呢，就是除了我们的探案小分队，这是主线，然后其他的配角其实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就相比较就是一朵花需要绿叶来配，如果没有绿叶，那就是孤零零的一朵花，但搭上之后整个的视觉感官效果就不一样了。所以其实我们的配角啊，这个各位老师们他们呈现的特别好，也才成就了我们的唐鬼，也就是因为他们的托举，才让我们的唐鬼能更让我们这么多的观众和粉丝们喜欢，所以我们得给他们点赞。主要是那个独孤小哦，对，你说对了，演得好，演得好，演得好。没有，我就是，其实我特别理解的。哎，魏老师，您先来啊，魏老师。是这样，我觉得就是剧中的声音大一点，就是剧中的每一个角色都是有他的就是存在的这个意义的。就跟生活中我们每个人都是有价值的，但是呢，也是有一些观众可能他会有一些议论说，把这个高光给到了这个单元的角色，会不会影响小分队？但是这个是不会的。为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在魔家店那个单元，就是最后龙泰对着这个朝霞走的那个镜头，这个高光落在了龙泰的身上，同时又反射到了我们的主角的身上，因为龙泰变成那样是因为我们的主角，所以这个是一个双重的，对，相辅相成的，是的，是的，相互成就。我觉得这个唐鬼西行现在播的这么好，真的要感谢我兄弟于毅，秦少白演的太好了，他这个好，我姐史可啊，哇，大唐女五座曹刿艳势，闲杂人等让开。对，气势特别好，包括青红和春条一个人演的希望，对，还有刚才那个独孤阳，不是，我觉得最重要一小片龙泰啊，龙泰那个凤凰小说啊，龙泰一出来，我相信没人相信他是假谢伟，哇，演的一本正经，一本正经。我记得最有意思的那个是那个他坐在那个缸上。
然后我们说哎，魔家娘子死了。他说嗯，怎么还有凶案？为什么提前不说？我说行了，你还以为自己是线？对，特别好啊。对，其实这就像一个盖一栋房子，不仅要门脸漂亮，但里面的每一根房梁、每一根地基的木梁都非常的重要。只有这样才能搭建出一座完美的房子，对吧？给到大家。好，那剧中OK， 那我们就下一环节了啊。那下一环节就是这个旭文还有刚哥，没事，后面的两位后面三马上就到你们了，不要着急啊。对于旭文来说哈，就是说对于我们唐鬼的鬼友们讨论啊，或者说评论，就是平时你看到一些有没有特别有意思的弹幕啊，有没有印象比较深刻一点的？就是说，中狼将是那个忠犬的忠，然后狼就是那个动物的狼，将就是特别执拗的那个将。我觉得啊，我确实我也发现了，在第二季卢凌风依旧保持了一个就是不服就干，我反正烂命一条。说不过别人，我还打不过别人吗？打不过他，我单独打不过他，我还有这么多人陪着我一块打，受伤了就回去。你打的时候，我都说你等一下，我先闪一闪。人虽然多，但是陪你打的只有一个人。对呀、啊，配合的特别好啊！就是说，我经常看到网上有那个说什么卢凌风莽夫啊，卢凌风两眼一睁就是干啊，卢凌风东北雨姐，你看那个东北雨姐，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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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哐当把那个锁给砸开了。徒手劈锁，徒手劈锁啊！不是，为了这以后能不能让我稍微第三季的时候稍微稳重一些。稳重还是交给苏某吧。啊，也是。还有很多网友说哈，说卢凌风一人挣钱五人花，说咱们这个小分队西行路上钱够花吗？需不需要去画点圆什么的？哎，还真有这个网友把咱们这个西行小分队比成了那个西游记来的啊，就是这个有没有是这个够花吗？其实还是够花的。首先呢，卢凌风他是一个就是本身就很有钱的人，然后他有俸禄呢，俸禄的十分之一给的已经很多了。我养这么多人，养家糊口，每天还得一只鸡，还得管酒。你给了。我觉得这个问题是这样的，就是我们这五个人说这个生活这事儿，谁都能够养活自己。你比如说费吉师，我们死多少回都让他给救回来了。他去开医馆，去干任何事情，他还倒腾过那个胡椒呢。他是有生。我们之所以凑到一起，是因为我们这个团队，之间的情谊。当然了，这个喜君确实是喜欢大唐男模，对不对？然后那个樱桃呢，看我那个瘦小可怜，他在保护我。所以，然后费吉师呢，我们想这个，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能养活自己的。其实说分他多少俸禄，其实没有什么表。喜君人，我有钱啊，人家罗家店的钱可不用找了，因为人家都有钱啊，剩下的不用找了，拿去吧。对呀、啊。所以这个问题，大家就是广大网友不需要担心了啊！这个实在不行，我派樱桃去劫个道也行，对不对？没毛病，还能养活不了自己、然后说到第一季是卢凌风给苏无名当私人参军啊，然后第二季石头互换，苏无名给卢凌风当私人主簿啊。说对于这种身份的力量，你们是觉得有什么不一样吗？就是在表演的时候，无非就是他养我，我养他。没有，我觉得这个call back 前面就是，其实这个可能跟那个编剧凤华兄，这个可能是故意的，有这样的铺垫。你比如说第一部我们南下，我是什么南州司马、洛州长史，官老大了。他没有，他是我的私人参军，就是这不就是个保镖吗？就是个保镖。对，然后此次西行，他虽然官不大，但在编制内啊，我其实应该像个师爷，大哥，幕僚，所以其实这个我觉得我的身份，其实，在大唐，如果你被踢出编制，可能再回来就很难了。而且天子说的是，轰出长安，轰出去了。未来还能不能回长安也都不一定，都是魏看看魏兄怎么写。在表演上，其实我们两个，就我们这个整个探案小分队的人物，
已经大家已经认可了，心里边已经接受了。我们其实未来主要是想办法，看怎么能突破这个模式，有更新的东西，更新的表演来呈现给观众。嗯，也是希望广大的网友可以跟随我们这个糖鬼宇宙糖鬼的这个探案小分队一直一直的继续走下去，好不好？感谢大家啊。然后这个来思文啊，喜君，让那这个就首先你有没有就是平时看网友的一些评论，有没有？也有潜水看一下。那有没有觉得有没有特别有意思的这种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小兔子。哎，小兔，这是画的你是吧？好，来看一看。好，来画的这么像吗？动漫人物。哎呀，给这两个耳朵。就这个小兔子特别甜，你可以拿着吧，你可以拿着。真的很像，是不是很像？真的圆圆的，像啊，大门牙。特别是再加上剧里的一个造型，啊，对，这个小兔子跟喜君一样甜哈。跟我们大肠第一初恋喜追风一样甜，哎，因为在剧中其实二人一直处于一个很纯粹的一个情感状态，是吧？嗯，纯粹吧，纯粹啊，纯粹啊，当然纯粹，别给人带沟里去啊！我知道有病人了，这种纯粹是什么呢？就是发乎于情，止于礼，对吧？这是魏老师当时那个设定的啊。那四人对此有没有什么想说的呢？就希望这样纯粹下去吗？还是说在未来如果说哎第三季第四季能不能就是两个人的关系有所发展，哎对啊，先走一步，想好了再说啊。对，我再回答啊，你先说吧。因为对于他俩来说，因为都算是氏族大家，然后呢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那种礼仪呀，然后自己的规守吧，我觉得像，而且我们两个人其实之间不像是那种轰轰烈烈，其实就是那种细水长流般，然后慢慢就是流来的那种情感，所以就很长久，对吧，明哥？是的，盖章。想的是自然而然的流入，自然而然，而不是直接去那么追去的，是的，很明显啊，细水长流啊。哎呀，不愧是大唐画师和大唐男模的爱情。我之前我就是因为我平时我也上网也不去看嘛，就是网上有很多。就是很有意思的评论，叫做什么？叫做红豆生男模，公主爱男模，哎，大家都夸卢凌风是什么大唐188男模，你看到了吗？我现在看到更多的是，公主在怀我的时候到底吃了什么，让我一出生就怎么睁眼看到谁不爽就干谁，我一身使不完的牛劲儿。我出生之前，公主都吃了些啥？其实我也想知道，那是吃了些啥呀？这个问这个心机不可泄露，当某龟入某身啊，什么某油啊，这都是虚假宣传。你为什么长这么高？你得问爹是谁。这真对啊，对，跟吃很专业，基因最重要，就是后续给你啊埋一个伏笔啊。再一个哈啊，公主生男模啊，我再说一遍哈，没关系啊，再来一遍哈，说红豆生男国。公主生男模，哎呀，画蛋！哎，卢凌风是大唐188男模，哎，是不是你看到了？这是直播，这不是来拍戏再来一个，都已经说出去了。哎，这俩就是你们捡着用啊，你们捡着用，捡着用啊。那还有一个啊，就是你们真是188吗？那188，真188啊？你确定吗？我确定，我1.80。比一比是吗？我1.83，哎呀，我才1.8，我是1.83，我不知道，一会儿出话了，太高出话，真是188啊，真是188大唐男模啊。然后这个就是如果喜欢的啊，未来就是只要打出来188大唐男模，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找到我们的卢凌风啊。好，那到了这个创哥了，哎，费技师，再次啊，这个非常感谢费技师啊，哎呦，非常有礼了啊，真是感谢，我这个命都是你给弄回来的啊。说费技师在剧中呢啊，剧中我觉得不仅是剧中，我觉得剧中剧外都是我们的笑点担当跟活宝担当啊。那就是陈创老师有没有看到关于你的一些有意思的评论？这个家要是没有我得散，哎呀，不是散。团灭，团灭，那真的是哈，那首先我是觉得哈，这个
我第一次看，我觉得我什么叫我第一次看也觉得很有意思，我就一直觉得很有意思啊。这个就是个关于这个驴的问题啊。嗯，哎，这个驴，一定要 Q 这个点啊，就是为什么要让你骑一头驴呢？就是难道说是老费上不去马？那个，还真的有一个这个点，那个现场说。有一个那个现场副导演说，那个除了飞机师不要放苹果箱，所有的马都放一个苹果箱，就是好让大家踩着上来了。我已经骑一天驴了，硌得我已经很疼了，我很生气。我说凭什么我不放苹果箱啊？你也要放啊？我说废话，我跳上去。哎呀，给我硌坏了那一天，硌坏了。那个驴我也骑过去。没有那驴的那没有肉身上，对，特别硌得慌。而且我们那个戏骑行，我们一直是马，他一直是驴，那驴那得骑一天，他这一部戏老疼了。没有那个驴那个你没看吗？我看了，喂怪兽，喂怪兽啊，那驴还救了咱们一命。对，那个驴啊还有个故事呢。这个驴有个什么故事？就是开始我们找的时候，上南方找到那种小毛驴太难了。嗯。开始定的是那高的，说高了之后骑上不是那感觉。后来我们说，也要就是张国老那种，你知道吧？小的，结果就从外地给调回来。调回来之后，结果他很瘦，他不爱吃东西。你知道，来到新地方，脾气吃东西，脾气急倔，就更瘦了。所以骑起来硌的呀。但是为了大家的观感，有趣好玩，他是那个意思。是那意思。大了高了根本就。你就不是喜剧效果，对，这一下子跟你就忍了，一个驴一个酱，对，那你们俩多多少少吗？驴一个酱，多多少少人家还会呢啊，真的是，我觉得啊，但是就是特别是在那个片尾的时候，就是那一个镜头，就是四个人骑马策马而奔，然后他那个驴在后面，我说那一瞬间，我就看到那个镜头，我一下子就落泪了，我就落泪了，我真的那一瞬间我觉得很动容，我觉得这是一种什么样的情怀在里面。真的就是，如果大家没有看到那个片尾，真的一定不要跳过片头和片尾啊！大家也可以多去，因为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片头片尾是算热度的啊！大家所以说，未来就是观看咱们剧的时候，这个热度值是跟这个片头片尾直接挂钩的啊！就不要跳过片尾，不要跳过，对，不跳。我那个从来没跳过，都是从头到尾。那个主题曲是非常好听的啊，然后那个片头的那种质感也是非常棒的，我觉得。咱们一共四十集，对不对？我们就欣赏四十次，真的值得啊！就是以后真的，我们大看一看片头片尾，也帮我们这个《唐朝诡事录之西行》早日的冲冲热度，我们早日破万，好不好？好，好，感谢大家啊！感谢。然后还有说那个创哥，还有说那个啊，就说在剧里面说这个驴是被马吓着了，是吗？是有驴被马吓到的，这个什么梗啊？就是那个那我开始在前面骑嘛，后来素皮马过来，从我两边过去，他就开始画圈儿。哦，就是那个镜头，就是片尾那个镜头。嗯，对，就是片尾那个。所以说他是一个走的 S 线嘛，哎，无心插柳的这么一个镜头，结果住的。我觉得这个镜头可能有的时候就是这样，无心插柳柳成荫，就是因为拍戏中很多不确定的因素，才能铸造经典。所以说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我们唐鬼，跟我们一起走下去啊。那首先那个旭儿刚才在外面就跟我们说了，说今天呢给老费准备了一个礼物，特别感谢啊，在唐鬼中一次又一次的救了他，所以说呢他才能放心的打。然后哟，这是刚他刚才在那儿下的单，你知道吗？你来了吗？这是哎呀，好鸡，对呀，发工资了。哎呀，谢谢。哎，行吗？哎呀，哇，哎呀，刚点的外卖，刚点的外卖，好，刚送过来是吧？还是热的。好，郑林，我发过工资了。行，哎，别算哈，算给我了啊，算半只。哎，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这个地方是个题外话，就是那个魏老师哈，编剧老师，就是当时起那个名的时候，费鸡师，是因为他吃鸡特别费鸡，所以说才叫费鸡师吗？这个在唐传奇里有一个原型，哎，有一个原型啊。我说那幸亏喜欢吃鸡，我说万一喜欢吃鱼，费鱼师，费师，对不对？费师喜欢吃鸭，费鸭师，费鸭师，费鸭师，扣钱，人家是有真名。人家叫费英俊啊，很多这个鬼友们可能不知道啊，记住了，戏里有啊，真戏里有，绝对得让创哥自己说一下，我叫费英俊，创哥来吧，
来介绍一下自己。我叫费英俊，也叫费十三，也叫费机师。好，感谢汤哥，感谢汤哥。来了，到了我们的这个樱桃，就是很多人不知道樱桃姓什么，一直以为樱桃姓樱樱桃，其实不然啊。跟这个楚樱桃啊，雪宁，那雪宁有没有对这个看到一些什么有意思的评论感觉？我看到的最多的让我觉得最好笑的是咱们俩吵架的时候，你不是要赶我走吗？然后广大网友们都非常的生气，说把苏沪明做成长安红茶贱卖，然后用他的肝做成油光点睛，再扔进万国之泽，最后要指着他说你的眉宇之间毫无丹青之影。干嘛了？什么不厉害啊？哎，真的，我看到你那段，我也气够呛。我说，那这咱们没在一块儿拍嘛，对不对？你还让人给你做，还给你学红烧鱼，你吃鱼吃去吧你。来啊，这个来吧，那个苏明同志可以把这幅画哈递给这个我们的樱桃和这个喜君了。啊，那什么，就是在这里面真的是特别帅，特别飒哈，可以给这个屏幕前的网友看。真好看。谁哪个左边右边都好。一定要选一个。一那必须是左边的右边的。左边右边你别看。左边穿的红色，右边穿的白色。左边的红色，右边白色。哎，不是咱们有没有这一趴？你这不让我得罪人吗？都说了呢。都好看。很多人都看到这个剧照啊，就想到了红猫蓝兔那个 CP 啊，蓝兔三兄弟。哎，红猫蓝兔那个 CP 说喜君是兔子啊，然后雪宁感觉樱桃是属于那种猫系的那种美吗？它很像小猫啊，包括之前我也在有在觉得它很像那只小野猫嘛，就是之前一直在流浪，后来遇到了一个温暖的家，所以在之前它的性子是很像小猫一样，就是挺凶的。然后一言不合就上去挠人，上去咬人这种，但是现在已经变得其实挺像那个红猫的，就是对、啊、又酷又飒，然后还是带刺的玫瑰，我觉得带刺的玫瑰。啊，那就是从野猫变成了家猫，家猫啊，家猫，家猫，对，那就是一个问题啊，就是未来这上面是没有的，台本是没有的，就是说未来。愿不愿意去学红烧鱼这道菜？不用学，我本来就会啊。不，愿不愿意为某人去做一次呢？某人就只为某人啊。得看某人的表现吧。看表现啊！啊，广大网友啊，看表现啊！好，大家呢真的都是一季比一季强，包括读书侠书，然后很多人说这一季跟上一季的精神状态都很美好，然后我就跟大家说，没恶化就不错了。而且说这个像那个清澈愚蠢的大学生村官啊，就是说大学生这个清澈跟愚蠢在眼神里藏都藏不住，我觉得这也是其实大家能看到，如果说看到我平时的状态啊，就是平时关注我日常的话，能看其实我跟戏里反差是挺大的啊，就是我不是戏里的那种独孤侠式的一个性格和人物。我今天看见一个那个说咱俩是唐鬼怂人二人组，然后就是来了刺客，哎呀呀，往四处躲呀。是啊，所以说有五人小分队啊，在真的是破案，我们感觉很安心。也希望广大网友都说希望他们能在石阳多待一段时间。那我就说未来有机会的话，希望再来石阳，好不好？啊，你尽地主之谊。哎，当然了，这个基本够，基本够，基本够啊。红烧鱼也给准备上，还得有酒，还得有酒。好，那我们就是进入到那个这样吧，今天给大家准备了很多这个好玩的游戏环节啊，因为从这个大家都看到了第一季咱们的这个魔王变，网上不是有一个特别火的那个叫做魔啊，不是那个这个降魔变啊，有一个特别火的叫做魔王点睛，是没错吧？对，我这口误，大家都懂我什么意思啊？哎，这样咱们就一人选一个吧，好不好？就盲选，盲中，哎，对对对，然后每个人咱来点个睛，好不好 ？OK， 来让咱们。这个时候屏幕前的这个所有的网友们已经得参与进来了哈，从一二三四五六七啊，七位这个我们的这个主创人员，看看谁的画作最有丹青之意，好不好？现在就可以开始点了吧？这可以开始点了，点吧，开始点，我都点完了。哎，
对，因为这个广大的鬼友都非常喜欢为这个降魔变点睛啊，点完了，点完了。这今天呢，咱们就把这个降魔变带到直播间啊，每位这个主创都体验一次点睛，然后看看选出一幅，我们一定要选出一幅啊，最有丹青之力的画作，好不好？不要着急啊，你们可以啊。点睛还是像请教白那么费劲？好，可以了吗？可以了，都可以了。可以了，那我们就一到静下来，是吧？好不好？来，这个每位一个一个过去吧。对，带着自己的朋友，来，带着来，好不好 ？OK， 来，大家广大朋友可以评判一下啊。哎，怎么样？觉得好的，哎，就是一号我们的导演啊， okay， 就打111，好不好？好，111啊，拿起来啊。觉得好，哎 ，OK， 对，这是二号，我们的这个苏宁，看我的。全组队，来，觉得二号好的，觉得二号好的可以靠222，好不好？来，我们的这个188男模，有请188大堂男模，哎，上台点睛。我这个有特点，大小眼，他是大小眼。大小眼啊，哎，支持这个这个男模点睛的可以靠333啊，来啊，那个来，按顺序，魏老师，哎，按顺序，来，四号是我们的编剧啊，魏老师，这儿了。嗯，四号来，我们的喜君这个在剧中哈、啊、可是有这个丹青之意的啊，看看啊，支持的话可以这个就是五号啊，喜欢这个五号画作的可以靠一个啊555，好吧？好，咱们的这个樱桃的这个，哎呦，这是竖大拇指啊，哎呦，太阳花似的这个睫毛。你六号选手，来，这是我们的七号选手贝西施。哎呦，棒！这怎么下面全竖大拇指啊？哎呦喂！画点腮红。啊，这个一到七号哈、啊，这个今天这个打分的权利留给这个屏幕前的所有的网友们啊。一到七号觉得谁的画作啊最具丹青之意，就可以把他们的这个支持的一到七号啊抛在公屏上，好不好？啊，感谢广大的网友。撤掉这个挺好，这个挺好。这个后台那个回头统计一下啊，这个回头要选一个这个排名放在网上的，好不好？然后这个画作。收起来啊！一定要保存好。这是原作啊！你都本源的，拿去。这个回头这样吧，如果说就是可以抽送给大家吗？回头抽送给网友可以吗？好不好？啊，可以啊。对对对，就抽吧，我这否。对啊，没关系，发成什么样都行。好，那当然呢啊，我们还暗中观察到了这个弹幕区，其实大家有很多好奇的问题啊。那我们就让这个七位老师给大家作答一下，这趴有吗？可以吗？那这样吧，破万吧啊，好吧，因为今天我们是已经9600多了，对，昨天9600，已经9600多了。也非常，这9600多呢是离不开在屏幕前每一位我们堂堂鬼师录制西行的粉丝还有鬼友们你们的支持，才有了我们今天的这个成绩。那在此呢，我们也希望能够早日破万，因为之前呢就是说有一个9500的一个 flag 啊，都是立的榜，大家其实也都已经兑现了，对对吧？已经兑现了。那今天要不要在这个微博的网友面前，我们再立一个破万的 flag？ 要不要立个破万的吗？啊，对，破万的吗？我觉得可以。可以有，是吧？导演您先来吧。如果唐鬼西行破案，我给大伙唱一首歌，就是唐鬼的主题歌《寻》。哎呦，哎，我为什么不选择第二部主题歌？因为我唱不上去，太高了。第一部的《寻》，OK， 好啊，该我了，该您了，我得拉个垫背的，哎，啊。这个如果上次这个微博直播我已经立了，我说我这个堂鬼破万，我要跳个舞。今天呢，正好我师哥陈创到了，如果堂鬼破万，我师哥唱京剧，唱段不一定是京剧，唱段戏剧，我给戏。伴舞，好哇，行不行？好，谢谢大家。该我了。如果破万，如果破万，我跳段舞吧。啊？你
我也跳到了啊！不是，我们都没鼓掌，你在这想好了，这想好了，手势舞还是什么舞？到时候我想想看。晚安，大小姐，同意吗？网友们同意吗？屏幕前的网友们同意吗？你这样，同意不？这个你先放吧，我感觉你他有点没想好，他有点失智，你让你再那这样吧，希望网友多截图，然后我模仿你们截图做个表情包。这个啊，这可以，这可以吧？可能一节节一万多个，对，可以，一万多个啊。好，那个魏老师，如果破万，我把我最新的出版的书送给就是五位幸运的读者和观众。好，压力给到，这出不得上大招了。这个，如果破万，我拉着。庄稼给大家拍大家特别爱看的小兔子跟小狐狸。兔子和小狐狸这那是变装吗？啊，不算变装啊，就是可以合体。不可以不同意啊，不可以不同意啊，没错，遵命遵命啊。那我这很难超越了，这已经是巅峰了，很难超越了。那我就走一个低调路线吧，我给大家就是跳一段，接着展示一下我的那个很拙劣的舞蹈水平吧。怎么都是舞蹈啊？对，那我没唱歌跳舞还有啥呀？没了，我给大家写首诗。你给他写首诗？我给他写本书。你做红烧鱼呀、啊？对，你做到红烧鱼。你做红烧鱼，然后请大家吃。做一水库的红烧鱼去，真的给大家出道红烧鱼的教程。哎，不是说你会做吗？你把做红烧鱼拍成那个小视频发到微博上。行，这个好。好，这个好。OK， 好。来那个创哥，魏技师。我这就算我们俩个人，那是他的，他是他的。啊，完了！我以为我想不想帮你。你再想一个，如果破万，我翻一个跟头，翻个跟头，什么跟头？后空翻。哇！看看唐鬼的那个破万了吗？破万现在就翻。破万现在就翻。破万现在就翻。破万现在对。那好，那这样吧，那我如果说可以的话，因为导演不是说来第一期的主题曲吗？那如果说可以的话，哎，你也也不赖。对，我来个第二季就可以吧。OK， 但这个版权这个得先给我一下。那如果说允许的话，我录一版第二版的这个《唐鬼》的主题曲，好吧？好，全呼应上来了。OK， 好吧。好，感谢大家啊！有时间念一下弹幕是吧？那我们没啊？哎呀！没事，我们主打一个什么？就是主打一个跟粉丝心连心，我们一个实时互动啊！那这样啊。你到底笑啥？主持人挺不容易的，大老远飞来的。咱们是这个有很多这个网友，就是不是平时咱们看剧的时候，就是说不开弹幕看剧是没有灵魂的。对，所以说如果是今天呢，我们就来抽取一下我们网友的弹幕，然后跟所有的网友进行一个互动回复，好不好？然后呢，这个一会儿可能也会有这个小礼物给到我们的幸运网友，可以吧？好，来。给我吧。精神状态没问题吧？精神状态没问题，没问题。我艺术家都有点神经兮兮。非常好啊，非常好啊。来，这个你看看，这个能不能看到？这是哪一趴的？哪个单元？就是吃胡饼那胡饼啊，西兴路上吃胡饼。对，然后卢林峰，喜剧一来，卢林峰一个回头那个啊，我记得这个。这个能不能现场还原一下当时吃胡饼那个有饼吗？你们不要，没有饼，不是胡饼，这个就是饼。对，能不能还原一下当时的那个？这是。好。截图啊！截图饼营养价值这么高，是吧？这中央价值这样，这里边是加了羊肉吧？哦，新鲜羊肉。我还记得那天咱们拍的时候，因为咱俩是同场嘛，对吧？然后当时准备了一摞，是真的，我看了好几个。我说真的有这个东西啊！但是他们是咱们那个剧组工作人员去买的饼，然后又去切的那个牵强的羊肉，哎，然后这个加在一起，是的，真的好吃，真的好吃。
蘸点那个蒜末酱油汁儿。汁儿，别说了，饿了，来饿了。你还记得咱们现场吃葱的吗？是啊。哎呀，这个一会儿再跟大家说哈。好，那个刚哥哈，有人说这个苏明是 cosplay 的达人，就 cosplay 你知道吗？考我英文啊！角色扮演达人，在那个魔家店就是扮演掌柜啊 ，cos 掌柜是怎么样啊？就对此有没有什么想跟那个网友们说的？就是怎么是自己就是确实是喜欢这方面，就有一些特殊的一些。你想想屋里关的那些人，谁像个在这个荒郊僻野开了一个这个小店的？你不能让剑客出去吧？也不能让那个别人出去，我也那其实我们这个戏它会有一些让你脑补的东西，然后那个贾布利说来的是官家人，然后这些人哗都静了，然后其实你可以脑补这里边他们互相看看说这怎么办怎么办，人说出来，哦，最后大家一下子哗一回头全在看我，看我干什么。那行，我出去吧，我也打不过他们。你不能让卢凌风去吧？卢凌风说我是开店的，没人相信，只有我这个猥琐的那个样子和那个草根的样子，像在那儿开个店的小老板，能让人相信，能让人相信。对，哎，这还是不可。要脑补剧情才能知道为什么苏明出去了。就论演员的多面性，论演员的可塑性，论剧组的服化道啊，就是这样，对啊，也是。你说让要是费技师出去了，说这店我开的，你不走，你是个要饭的，你怎么能开？对吧？没人相信。好，那问问导演啊，就是有网友说，哎，咱们第六集的打戏非常精彩，简直是打出的那种，就是很多影视剧里面大结局，也去这个品质的打戏。但是咱们第六集也有了，长兵器、短兵器，见招拆招，非常精彩。啊，那导演可不可以稍微剧透一下，就是后面，因为咱们现在是第五个单元嘛，对不对？后面还有四个单元，啊，有没有还像这样精彩的打戏？必须得有，因为我们前面不可能把这个最好的放在前头，肯定是越来越精彩，渐入佳境。后边到哪儿？我告诉你，有一个单元叫云顶醉的时候，那个大的比这更精彩，所以大伙儿好好期待啊。辛苦了，胃口硬。对，卢将军辛苦了。没事，我就记得那个片尾曲的时候，在空中那个啊，扎到末刀上，而且都弯了。然后于毅用一个嚓一喊，那个气势一下就出来了，真的，哎，你特别好。说那个拍好几天是吧？那镜头把那个镜头拍了很久。我们说那场戏拍了，那场戏。所以说那个镜头拍十多天都要多。不是，是真的，真满了，哇，真满了，就比较那效果。对，给大家揭秘了，那个枪不是特效后期，因为它上面有红绸子嘛，对，对吧？我一直以为那个红绸是绿幕给弄完，那其实真不是啊，咱们是实打实的啊，那实打实的。哎，然后这个魏老师啊，魏俊老师说，听说啊，这个是广大网友你们最喜欢听的这一趴啊，就赶紧跟魏老师互动起来啊。已经在创作第三季了是吗？是不是已经在创作第三季了？第一季南下。第二季西行，那可不可以稍微的透露一下第三季，哎，我们的地图要向哪里展开？第三季是在大唐的都城长安，就是，哦，嗯，对，然后他们就在长安就不走了，然后整个故事应该是都发生在长安。哦，都发生在长安，所以说明把我轰出长安还是允许。光说轰出，没说不让我，哎，不让回，哎，啊，我就回来了。好，这个我谨记，我看没准儿就实际上治理的好，还升官了呢，那种。来，你是在这要求吗？别点谁呢？我完全没有这意思啊，完全没有。但是你那个地方实际上其实是离长安很近，近啊。你看我一轰出长安，第一个地方就到你。对。那个石阳应该是雍州管，对，它就是长安边上的一个县，很近，是的，没错，没错，这是吧？没错，你没准儿溜溜达达还进长安呢，近都有可能，有可能啊。感谢哈，啊。很多弹幕呢也一直在问这个导演跟编剧，就是说，哎呦，怎么又回到这个说《唐鬼三》会有大唐女武做春条和谁谁谁的回归吗？啊，咱就别来了，这闹的我都不太有意思了啊。会有大唐。
三军五个春条跟那个的回归吗？哪个重播啊？他的春条和曹会一定会回归的。哎，那个不一定啊，曹会一定会回的。对对对，不知道。这个是这样，这个是如果这个唐鬼宇宙需要的话，就一切都有可能。嗯，那这个真的是宠粉，是的，证明我们唐朝鬼师傅真的是宠粉，包括从第一季一直到第二季，第二季未来到第三季，甚至第四季、第五季，把大理寺的这几千个案子全部，哎，这是全部是网友你们自己的要求啊，就是我们是真听劝啊，我们是真听劝，然后还有说千重渡这个单元啊，很像这个《西游记》通天河。啊，所以这个，所以说在写这个案件的时候，是有这种类似的灵感吗？西行的定位就是一个，从某个角度来说的定位，可能就是一个悬疑版的《西游记》，所以这个单元很短，但是是向《西游记》致敬的一个。哦，真的是这个有这方面的联创跟互动啊。哎，那对于这个斯文来说哈、啊，有人说喜君是人生赢家，追星女孩的梦想人生啊，那你对此是有没有什么看法？这是网友问的，网友问的、啊，太激动了，太兴奋了，见到自己的偶像，对于他来说，因为他的梦想就是大唐第一画师，对，就等于说见到了自己心中的套路，结果没让你去，给拦住了，本来是有机会哈、啊，接班的，结果给拦住了，哎呀，啊，这些。身边还是看是谁啊，重点还是看是谁啊，就是说这个理想是理想啊，这个身边有人才是最重要的啊，这个广大网友共享啊，有人说这个很多都说费机师在五人团里面是最强奶爸，这个奶爸是个什么东西？对对，我就最强奶妈我知道，奶爸是什么意思？它其实就是一个游戏里有一个，就是比如说就是坠机时，对，加血的给我们回血的，只要一受伤，加血奶，那加血，他不打游戏嘛，打游戏打，你的血没了，是由奶爸来给加血，奶爸就说我不行了，然后飞机说没事，奶一口就回来，对。对，奶一口就回来了，就是状态拉满，就是这个意思。奶一口是状态拉满，有费知识在。奶爸，你说一说，你这个活干的怎么样？愿不愿意干？有什么想法？看似平时又贪杯又好吃，为难之主显身手，显身手。哎呀，有这首歌，有这句歌词，然后今天就会九千七，九千七，来，那这样，那个苏明身边的樱桃啊，哎，樱桃就是有很多观众就说了，哎，这个啊，这个，哎 ，OK， 来这样哈，有观众说你这个想给你改名叫车厘子，啊，这是观众说的啊，这是网友说的，不是我说的，就是你觉得行不行？我觉得没问题啊，因为我在看到那段就还是说咱俩吵架，你不是赶了我三次吗？然后网友就说樱桃会不会因此黑化变成了黑色的车厘子，所以他们说因为车厘子的颜色是更深一点的，樱桃在大家印象中是红色的嘛，车厘子是有点发紫的那种，所以他们说改成我叫车厘子，说我黑化了，会不会黑化回来，但是现在我又变回了樱桃，对，但是其实那个车厘子应该比樱桃更贵，对，对，更贵，对。当我不追随你的时候，我就变得更高贵。啊、你现实中你粉丝的名字叫什么？现实中我粉丝名字叫雪团子。啊，雪团子。跳头的。哦，好，那这样啊，因为刚刚我们是说这个，把这个签上自己的名字，好不好？在每一幅画作上签上签名。对对对，啊，名字签不是那谁，是车厘子的。对对，签名的。车厘子，哎，这个谁挂？这挂真棒呀！这是谁啊？这是喜君吧？你看，还真的是谁的？还真的是哈，喜君的。来，给我的。来，那我们签好了，签好了。哎，在此呢，也是在自己的这个每一幅画作上呢，然后签上我们所有主演自己的名字啊。然后大家呢，平时的问题真的是问的非常精彩，非常刁钻啊。然后这个今天呢，我们的
回答环节就先到这里就结束了。但是未来啊，希望大家对这个剧啊有什么任何的新的问题，或者说好奇的地方，哎，有感触的地方，也可以随时在我们微博唐朝鬼事录之西行超话里去发表讨论，然后我们看到了以后，所有的主创都会跟大家去做一个联动回复，好不好啊？然后呢？车厘子啊，那今天呢跟七位主创在一起啊聊剧真的是非常的开心啊，然后我们的微博直播活动也接近尾声了啊，我们现在是播到通天今天晚上天夕对不对？好，我们今天晚上是要播到通天夕这个案子了，那就是还剩下通天夕，然后云顶醉、上仙坊的来信，还有供养人，还有四个案子，也就是说我们的剧播刚刚过半啊，后面的故事一个比一个更精彩。那就是那我们今天就是每一位这个主创来谈一谈后面的哪个案子会期待一点啊，然后这个给大家安利一下好不好，导演来吧好不好。好，那我就先来了啊。的确这一下这时间太快了啊，这一半就过去了，后面的案子一个比一个精彩，这是我摸着良心说的。然后要让我说哪个案子最精彩呢，我觉得我先得这么说，我们费这么大心力，费这么多心血，包括那个我们的工作人员去拍出来之后，我觉得每一个案子都很好，后边四个案子都非常精彩。我不能说其中的一个案子我最喜欢，为啥呢？因为这都是我的孩子，我如果说某一个，其他人会不高兴。所以红的，它是不同的类型的，你知道吗？所以我要把这个你具体案例那个案子，把这个话题我。往后抛，哎，抛给他，给他热死了。不别那个，你往后抛是，背音乐，那就往右抛。好好，我来安利一个，云顶醉呀、啊，云顶醉这个名字，哎，我除了爱吃鸡，我还什么呀？我还爱醉呀、啊，云顶醉。讲、故事就因我而起，我是大主角，你们看见吧。好啊，这个就是推荐啊，这个费机师给大家推荐云顶醉啊，到时候就是大家可以把费机师啊抛在这个公屏上啊，弹幕上费机师会去回复大家的这个评论啊。那这样那行吧，顺着来吧。那我比较喜欢最后一个单元供养人。因为当时我们是实景嘛，最后一个单元是真的去了敦煌，然后呢一个是在景色方面真的是给了我们不一样的感觉，再一个是从剧情上面，从出现的人物上面，我觉得也非常的精彩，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嗯，好的那我就上仙坊的来信。对，因为他这个单元呢，他女性角色会更多，然后每个角色更加鲜明，对于女性上街版的来信。上街版的来信，因为这个就是唐鬼有一个特点，跟其他的古装剧可能古装看剧可能有一个区别，就是我们依据的是唐传奇这个中国古典的文学类型。上街版的来信它实际上就展现了唐传奇的精神，展现了唐传奇的精神。哎，推荐这个上街版啊，推荐上仙坊来信，因为很好的展现了这个一些精神在里面啊。来吧，听儿到你了。其实我从长安被贬了，被贬到云顶吧，我是云顶县尉，那我就推荐一下云顶醉吧。其实在这个单元里边呢，有很多的环节设定，其中有个环节就是一个追杀的游戏，游戏模式很精彩，而且在那个单元里边有非常多的人物。我在卢林峰在那个单元里边呢，他首先他是云顶县尉，然后在那个单元里还有一场非常精彩的打戏。对，就我刚说的那个。对。今天晚上就是通天夕的那集啊。是。对啊，对那个单元，你们推荐的都太往后了。好。今晚。第四个故事还是第五个故事啊？啊，真是一半过去。对，第五故事通天夕。你们会看到苏明因为探案与一女子独处一室，樱桃吃醋了。但是那是期待了啊，今天晚上这个我们也非常期待这个通天夕的播出，然后也希望大家呢能够这个七点钟准时准点的啊一起去看我们的第五单元通天夕，然后也可以跟我们
这个一起弹幕互动啊，然后我们实时晚上如果说那个有时间的话，一定也会回复大家啊，去看打犀牛啊，晚上这个打犀牛啊，好、啊，那我们今天的，哎呀，真的是难忘今宵啊，你唱过来，你起个头，心想愉快的时光呢总是短暂的，那我们今天的微博直播就到这里结束了。再次呢，感谢各位观众还有朋友对我们唐鬼戏行的喜爱。今天晚上记得一定要7点钟准时准点来追剧啊。那这样吧，这个我们就借助一下我们这个第二单元这个剧里的一句诗句，也就是啊，你说的那句诗句啊，无畏在歧路，儿女共沾巾，然后。